在家族一起玩恐怖地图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呢？今天就让你们看看到底谁最菜。小徐笑得这么开心，我相信小徐应该就是最菜的那一个吧。我们来到了一个下水道，罐子里的电池拿着，赶紧躲上去，高能马上来袭。完了，我要重新建、啊、我在外面。大咪，大咪，你要死了，我就回家呀。哎呦，喂。哎呦，真的是笑死我了！开局小徐卡图外，大猫直接被电灯泡制裁了。那大猫的遗物电池，我还是需要捡到手上一下，这样子我就不用担心电池不够用了。果然是逃离电灯泡，这电灯泡也太多了吧，随时随地都有高能。我来拉一下大猫嘴啊，他自己进来。我进来了，进来了，不要拉我了。躲好了啊，你们不要又死了。等一下，放心放心，我可不是大猫小徐，不会那么轻易嘎的。这电灯泡子好奇怪啊，一直在这个奥利给里面泡澡。坐着，你这样说坐着不太好吧？他电灯泡子上面写的坐着。哎，来了，君君来了，君君。刚刚纯属意外，主要是这个电灯泡子不讲武德，他从后面偷袭我。大猫这样子好傻哟。大宝，没有啊，大猫。奔驰里面，在下面，小徐的午饭里面。哦，小徐的午饭。快躲啊，小徐！居然没嘎。躲好了吗？没有，还没躲。还没躲，还没躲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等一下，小徐，你过去。小徐，你快说，你快说，我是来加入你们的，不是来拆散你们的。哦，躲好了，躲好了。我进不来了，完了。那我拿了，不管了。小徐，你这个人。他来打我。好、哦，他消失了。来开门。走吧。哎！你以为是星星吗？哎，没有。这个脑瘤坐着居然用假惺惺欺骗我们四个人，你们都不帮忙找一下吗？就是说，是说我找到了呀，就是说，躲起来、那躲起来，躲，刚好我这里发现了一个通道，躲好了，躲好了，这么久，他怎么不进来？哎，快放！哎呦，我出不来，别骑我，狗徐。怎么不打大猫呀？耶，大猫小徐居然消失不见了，难道他们是去吃星星了吗？可是我总觉得不太对劲呢。呀，我又看到星星了。我也看到星星了，刚刚。那我也过去看看星星。我要黑化了，我迷路了，现在才弄上。哎，大猫死了，快跑，君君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我要没了，快要救我！大猫和作者贴贴了。